嗨，各位朋友，今天我们要来做一个超大的月饼。这月饼啊，大约有2斤重哦。中秋节庆团圆是中国非常大的一个节日，全家人能够团聚在一起，一起吃月饼，大人小孩和乐融融。这大月饼内馅有蛋黄莲蓉，还有那酥脆可口的五仁。我是方启川，感谢您关注、订阅、分享，谢谢。首先，我们来做月饼皮这个部分。这里我用了500克的低筋面粉，120克的花生油，还有大约300克的转化糖浆。那天制作的转化糖浆有一点太浓了，所以这里我又加了50克的野蜂蜜，再来就是3克的碱水。碱水的目的是来排出一些酸性，好让这个月饼皮呢能够越蓬松。之后就把它搅拌均匀。这里面团有点大，所以我用手呢把它搓均匀，尽量不要用揉的，不然这个月饼皮做到来呢会比较硬。混合好之后呢，大约像这样就可以了。之后呢，最好让它松弛1-2个小时。好，在等待当中呢，我们来准备五仁内馅。这里我准备了一些杏仁果，还有一些腰豆，这是切好的杏仁片，还有一些黑芝麻。虽然讲是五仁月饼，那如果你要放多放少是由你自己喜欢。这里我准备一些核桃，还有白芝麻，所以呢，这里我也不在乎各种仁的重量。这些果仁可以用炒的，或者呢放进烤炉以160度烤个5分钟，熟了之后呢就可以拿出来了。每一家的烤炉都不一样哦，所以时间跟热度可以自己稍微调一调，像这样烤熟了就可以了。那如果有一些果仁呢，买回来就已经是熟透了，就不需要再烘烤了。把一些比较大颗的果仁呢，可以稍微把它切碎，比如这核桃，还有杏仁果，但也不需要切得太碎，不然咀嚼上来的口感就没这么好了。切好之后呢，可以把它放入盘中。还有这里有一些腰豆，也一样把它切碎。这是吉饼哈，吉饼是比较硬的，最主要吉饼是增加它的香气。如果不喜欢可以不用放。我也准备了一些冬瓜糖，把它切碎。果仁本身是没有什么甜度，所以冬瓜糖呢掺拌进去是很好的。这是马来西亚特产瓜巴拉，只有槟城那一带有，我也把它掺入进去作为今天的月饼，加一点葡萄干，酸酸甜甜的也不错。 OK， 全部准备好了。这里呢大概有12样，之前我也炒了一些花生，还有买回来的葵花籽已经是熟的了。好了，我现在全部把它倒入这盆中。这次准备上来东西是蛮多的，所以必须要找一个比较大的盆啊，以便比较好翻拌。传统的五仁月饼还会加一些火腿，可是这里我就不放了。当然你也可以放一些5颜6色的果仁，让整个馅料看上来更加气彩，但我个人觉得口味比较重要，可以准备一些自己所爱吃的果仁，这样呢做出来的月饼呢吃上来才会开心。这葵花籽呢买回来就已经是熟的了，所以不需要经过烘烤，加一些就好了，不需要整瓶把它加到完。好，这里我加了100克的白糖，大约250克的高粉，或者是炒熟的糯米粉，如果你要用面粉也行的。之后呢把它翻拌均匀，之后呢可以把它挖个洞，加入1勺盐。如果你想吃带有咸性的月饼可以加多一些盐。再来麦芽糖大约150克，麦芽糖最主要是增加它的粘度还有香气。最后这里呢我放了大约230克的花生油，如果你要用薏米油或者其他的食油也可以的。好了之后呢把它翻拌均匀，在翻拌的时候如果你觉得太干的话可以加一点点的水，之后可以尝试把它捏一捏，如果能够成团像这样，而且呢也很容易的把它搓碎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把它放一旁。这是我之前做好的咸蛋黄，已经是从冷冻格拿出来回温之后呢，现在我放入锅中蒸个15分钟就行了。熟透的咸蛋黄呢颜色是比较浅的，而且呢也没有透明状。好了之后我们先把它放凉，很快的1个小时多已经过去，这月饼皮呢已经是够松弛的了。我把它拿一块出来，轻轻的把它按扁。坦白说今天我做的月饼皮呢有一点太干，你看会有微微的裂，而且拿在手上也可以感觉到比较硬，这样的月饼皮做月饼呢其实是很容易裂的，但因为我要做的是大月饼所以就没关系了。月饼之后铺上保鲜纸，再用擀面棍把它擀薄擀平，我需要的厚度大约是在4毫米就可以了，最主要还是要把它擀平一些。
好了之后呢，这里我找个比较大的盘子，这个尺寸呢刚刚好是我要的，放入这面皮中，轻轻的按一按，把周边多余的面团拿走，但千万别丢哦，这些到时还可以再用的。好了之后呢，可以开始把这盘拿掉了。你看这样的做法够严吧，又非常简单。现在我把整个 silicone mat 倒转过来，然后轻轻的把这 silicone mat 翻开之后把它放一旁。哈哈，来来来，这里是我自己设计的一个非常大的叶柄膜，下面这盘子是我买了很久都没什么用到，下面这盖子呢是把小小的叶柄膜全部拼凑在一起做成的。现在我先把这盘子放在这饼皮的中央，然后把它翻拌过来，还好准准在中间，不然很难再做第二次。现在把这边边的饼皮呢把它按下去，让它贴底，不要给它任何空隙。好了之后呢，就可以把这保鲜纸剥开了。现在这咸蛋黄已经是放凉了，我把这保鲜纸剥开，做这大月饼我只需要用到三颗咸蛋黄，而这三颗咸蛋黄呢，我想把它凑在一起做成一个大的咸蛋黄。首先把它切碎，然后再把它压散，之后呢再放入保鲜纸把它包裹起来，把它按成圆形，像这样把它按成一团，变成一粒大大粒的咸蛋黄，而且不会松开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好了之后呢，我们把它放一旁。这是我昨天做好的莲蓉，之前几个小时呢已经从冰箱取出来回温了，把它捏一大块，我也不知道这个有多重，没关系，搓一搓把它按成一个凹槽，把这咸蛋黄放入中间，之后呢再把它捏包裹起来，然后再轻轻的把它按扁，高度不超过于那个盘子就行了。这莲蓉比较软，所以按的过程呢，那个咸蛋黄就差不多露出来了，没关系，再补一补就行了。这个直径大约在12公分左右吧。好了之后呢，把它缠起来，因为它蛮软的哈。之后把它放入这叶饼皮中。中心咸蛋黄跟叶饼皮都已经有了，那环绕这莲蓉呢边边，我就把它放入五仁的馅料，需要把它放满一些，之后再把它铺平，还有最主要的要把它压紧，不然整个叶饼会松垮掉哈。好了，现在我来准备多一片叶饼皮，这一片呢可以稍微做厚一些，大约是在 0.6 公分左右吧，因为到时涂鸦这叶饼花纹呢是在这个饼皮上面的。好了之后呢，稍微把它修圆一点，之后再把它盛上来，然后把它覆盖在这大叶饼上面。盖好之后呢，就可以开始把这保鲜纸拿走了。可以轻轻的稍微再按一按，之后把这边边多出来的饼皮呢拿走，这些多出来的饼皮呢到时就可以拿来做比较小的叶饼了。好了之后把它撒上一些面粉防粘，如果面粉太多了也可以轻轻的把它扫掉。 OK， 关键时刻来了，这叶饼膜要套上去，把它按紧了。这大叶饼啊真的是要出一点力，把它按紧一点。哇哦，你看这花纹非常的清晰，但总结的还是有点空空的。先把这边边稍微整理一下，还好这里我再找出一个小的叶饼膜放在中央，把它轻轻的按下去。哇哦，你看看这花纹非常的漂亮哦。这边边呢我再用筷子稍微跟它点缀一下，把它戳一些洞的花纹。这是蛋挞膜也出洞了，再把它拿来按一些花纹。做设计就是这样，想到什么看到什么就拿什么吧。希望这次的大叶饼不会献丑了。 OK， 基本上现在这个花纹呢我还满意。市场上其实有卖大叶饼膜，其实我觉得没这个必要了，这次呢我只是玩玩而已。好了，还没送进烤炉之前呢，先把它喷一喷水。放入烤炉之后呢，我用大约180度烤个10分钟。在等待当儿，我们先来准备一颗鸡蛋。这里我们只需要用到蛋黄，所以把蛋黄捞出来，蛋白也别丢哦，可以拿来煮菜用。这里你可以加一些水来稀释它，把这蛋黄打均匀之后呢把它放一旁。 OK， 10分钟时间到了，我把它取出来，等个大约5分钟呢，让这温度稍微降下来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用这蛋黄呢薄薄的把它扫一层在这叶饼上，最好是用细毛刷，因为能够刷得仔细一些，而且呢要刷得薄薄一层。
如果蛋液卡在一些花纹呢，尽量再把它吸出来哈，不然到时候呢花纹就没这么清晰了。好了之后呢，再把它送入烤炉，以180度再烤个10分钟。记得每一个人的烤炉都不一样，所以温度时间都要自己稍微控制一下。 OK， 时间到了，把它取出来。哇哦，你看看这大叶饼颜色我还非常满意呢。现在这五仁馅料还很多，我把它做一些小叶饼。馅料大约是80克，然后这叶饼皮呢大约是45克。搓圆按扁之后呢，把这五仁馅料放入中间，慢慢的把它包裹上来。这叶饼皮跟馅料大约是73，所以会比较难包，而且呢皮会比较薄，所以要慢慢的推，然后再次的搓一搓，就整个圆圆了。好了之后可以裹一些面粉防粘，直接把它放在烤盘中，用125克的叶饼膜慢慢的把它挤压成型，之后呢再把这叶饼膜拿起来。哇，你看这叶饼已经是好了，喷上一些水就可以把它放入烤炉中，一样的以摄氏180度烤个10分钟，之后拿出来再抹上薄薄的一层这蛋液，尽量把这叶饼边边角角都扫上这蛋液，之后再送进烤炉以摄氏180度再烤个10分钟就行了。OK， 今天的叶饼全部都做好了。哇哦，非常的香啊。凉了之后呢，可以把它放在一个盒子，把它盖起来，让它回油一两天。OK， 现在已经是第二天了，拭目以待呀。我先把这盖子拿开。哇哦，一拿开呢，就能够嗅到非常香的这叶饼的味道。这叶饼皮已经是回油了，你看闪亮亮的哈，非常的漂亮。而且这纹路非常的清晰哈，来我再看看这小的叶饼，哇，这也非常的美哈。但这大叶饼还没脱模哈，我正在担心能够不能够把它取出来。先准备一个厚厚的棉铺，然后把它倒扣过来，之后再倒回来。还好纹路没被破坏，哇，你看整个叶饼非常的漂亮。你看看这叶饼真的是非常大呀，跟一般叶饼比上来。哇哦，它真的是大很多呀，好紧张哦！我现在先切开这小的五仁叶饼看看。哇哦，真的是满满的果仁，香气十足，非常的漂亮。好了，现在我们来看看这主角哈，我要把它切开来看看。哇哦，这大叶饼中间蛋黄莲蓉，旁边呢就是满满的五仁了。这么大的叶饼一家人可以吃得够啊。今天这大叶饼你看得如何呢？希望你也一样能够试试做哦。各位朋友，希望你能够关注我下个视频，谢谢。